死我了，你也太沉了。等会儿啊，我给你倒点水。嗯，等会儿你别走。闲的久。你撒给我。我就告诉我是正经人啊。你看出来你正经。我告诉你小妮子。扣边啊。这儿。搁这儿装着心上人的时候没有你地方了。你猜对了我告诉你。你老喜欢他了吧。废话，那大宝贝儿，谁看着谁不迷糊啊？那你为啥不追他呀？喜欢就追啊。我咋不知道追呢？我一看着他在我对面，我就紧张，我也不好意思说呀。那他可能不在意这些呢。我在意呀，我现在没车，没房，他跟了我，他不遭罪吗？你看。手牌都没了，这回三五了。你喝多了还挺可爱的。我告诉你，我没喝多啊。我跟他就是两个世界的人，没办法在一起。喜欢就追呗，哪有那么多借口啊？我根本就给不了他给我的温柔跟喜欢，那我更不能霸占那么温柔又善良的他。没有我，他一样可以拥有双向奔赴的爱情。话说小妮子，你这话咋这么密呢？就靠边，真要就寝了。